最新消息带您了解，汪建明在去年11月检查出了肺腺癌四期，在今年的8月底癌细胞失控，在检查时已经侵蚀了全身的骨头，在9月初住进医院，就再也没有出来，在昨天晚上病逝于医院，享年56岁。详情交给我们的记者王培华，培华请说。好的，主播带你来关心娱乐圈有一名艺人离开我们，汪建明在昨晚离世，因为他在去年11月的时候就被检查出肺腺癌四期，经过10个月的治疗，原本是说状况有好转，但还努力撑住病体复出工作，没想到到8月底的时候癌细胞突然失控，在检查的时候已经侵蚀全身骨头，9月初住进医院之后就再也没有出来，在昨晚7号病逝于医院，享年是56岁。而汪建明的妹妹也在脸书上发文证实过世消息，内文中写下，我是建明哥的妹妹，建明哥在10月7号晚间离开了我们，很感谢最后这段时间帮忙的朋友们，包含所有细心照顾的医疗人员和社工朋友，也谢谢一直以来支持建明哥的朋友，也对所有被建明哥亏欠的朋友们献上最深的歉意，这辈子亏欠的让他下辈子再还给各位，也恳求各位高抬贵手，给家人们一个空间，随着建明哥的离世一切烟消云散。然后最后呢，他也感谢建明哥在这段时间陪伴他的女朋友 Joanne， 说谢谢他在身边不离不弃，让他承担了很多事情，在最后的时候感谢大家，祝福大家平安健康。因为当初汪建明在去年被诊断出罹患肺腺癌四期的时候，经过了7个月的化疗，其实癌细胞是已经扩散到颈椎、脊椎还有脑部，当时的体重更是减了12公斤。在7月的时候，汪建明还在社群网站上公开回应，表示自己会坚持下去，没想到如今还是传出了2号，让许多演艺圈好友都非常的难过。那以上是目前为您掌握到的最新情况，把时间镜头交还棚内主播。